宝宝，我直接改名跪求一本掉。哎，老表，有本事你就直接给我掉，老表啊，有本事你就直接给我掉，老表，老表，直接给我掉就完事儿，我不想成功，我想失败，老表，我想失败，懂不懂？我不想成功。哎，对，来，我们跟你们说怎么打，高吸是必备的，先来本高吸，高吸完了之后，高避，高偷，高神，对，高避，高偷，高神，高吸 ，OK， 四本书，对不对？来，一本一本打，先来本高吸，高吸大费的吧。就不买别的书，就直接干就完事儿，我都不用看，兄弟们，我都不用看，我们大家也不看，谁也不准看，谁也不准看啊，兄弟们啊，我也不看，啊，我看见了，兄弟们，鬼魂掉了，啊，你一本给我掉啊，对不对？他不敢，老表，我就这么说吧，鬼魂一掉，这书基本上已经成了，真的。像现在有个小偷袭啊，我们可以打必杀，直接打必杀，兄弟。有小偷袭的情况下，我们直接打必杀，万一是吧，大偷袭不把他顶了呢，对吧？直接上高壁，兄弟们，我跟你们说，这次咱谁也看不见。第二发，我没有看，兄弟们，我没有看。来，咱们一块一块来看技能，先看这个第一个技能，看边儿。啊！说我兄弟们，哦耶！就现在，兄弟们，咱不是吹，这宝宝已经成了。我再来一本高神，不掉高偷，我掉要驱鬼就 OK 啊！这一本我不管那么多了，兄弟，我不要了。哎，我跟你们说，就我不追求完美，我这个人很容易满足。哎，老弟，我直接来本高神我就满足了啊！我不追求五技能了，我不追求五技能了，对不对，兄弟？我追求什么五技能？我就四技能就行。你们说行不行，兄弟们？那这个没有掉啊？那必须没有掉啊！你要是把绿皮掉了，我还玩个屁啊！绿皮掉了，我还玩个屁啊，老弟。绿皮掉了还能玩吗？那就不能玩了好吗，老弟啊？咱就来个高神，把那个什么玩意，算了，算了吧，咱们一块看吧，兄弟。两本一块打吧，行吗，兄弟？咱这样子啊，我先打高神，兄弟们，我们先打高神。如果高神掉的是驱鬼，这个宝宝咱就不动了，行吗，兄弟们？如果高神掉的，那也不行，怎么也不合适，怎么也不合适啊，兄弟们，嗓子怎么，嗓子没事，这样就完事儿，来吧，高神啊！最后一发了啊！最后一发，直接就杀！天哪，老公，都杀！看掉长了，兄弟们！只要不掉绿皮都好说啊！我掉高币什么玩意儿我不在乎，我高神经打上去了，你别掉这个绿皮就行。账号白买了，兄弟，两千块钱没了，2800白花了。本来我说这次赚了2800，这家上来就出货了。就这样吧，不打了。高神、高臂、高连、高吸、小偷袭，只能这样了，没有办法了，凑合用吧，当个垃圾宝宝用吧。本来可以让你好好的做个绿皮，你想让你成神，你却不珍惜这个机会，你非要当狗，你怎么这么狗？